报道。好，现在距离春节过年的脚步越来越近了。重要的讯息要告诉您的是，今年春节一共这九天的廉价高工局的疏运方案出炉了。初步拟定的是包括了除夕到大年初八，每天凌晨的零点到上午的七点，国道全线是免收费的，不特定时段还是会实施高承载管制。那么另外呢，在台铁的部分加开了400多个班次，预定27号要开放东部干线，28号要开放西部干线的春节定位。农历春节脚步逼近，为了疏散大批的返乡人潮，今年台铁加开400多个班次，预计27号开放搭乘东部干线的旅客订票，隔天28号开放西部干线春节定位。开行400多列的加班车，那大概是1月27号哈，这个我们会开放西东线这边先开放，那语音跟电话的订票，那28号的隔一天哈，那个西部也早上6点也同步来开放。今年春节有九天连假，就怕国道出现塞车潮。高工局拟定疏运方案，从13号除夕当天到大年初八，每天凌晨0点到隔天早上7点，全线免收通行费。另外，今年首度在除夕当天上午7点到中午，国道南下路段实施高承载管制。大年初四、初五2天，上午9点到下午3点，北上路段实施高承载管制。不开车想搭小黄春节计程车也有优惠。北部大都会和优良两家车行推出70元以上打7折，南部计程车行也以降低起跳价的方式吸引客人，打破以往过年的涨价潮。对司机来讲，他只要每趟少赚个5到10块钱啊，但是一天多增加3个乘客，他就可以增加大概800到1000块钱。春节九天长假，计程车业者摩拳擦掌抢年假商机。据新闻，向维杜记周台北采访报道。好，一块来检视这烟害防治。